马英九在那个马习会的时候，包括他后来不是讲他来看，他讲一个中华民国，他看习近平的表情吗？他没有不高兴啊，什么这一类，你看，就是一个非常懦弱，又一个非常软弱，哦，然后完全不敢站在台湾的角度好好讲讲台湾该有的哈，立场。我真正的感觉其实是这样了，成为先知觉得很难过，因为看到台湾这几年来在马英九的带领下出了这么多问题，然后我的一言一语成谶，其实我感觉非常沉痛。我希望台湾未来能够好的发展，不会再显出一个需要先知来提醒大家的领导人。